妈，我让您失望，不但没能帮你报仇，今夜想报仇，怎么不找我帮忙？哪敢呀！怕是到最后连自己的小命都搭进去。诗诗，别闹了。哟，带来这么多人找逃犯呢？马上要错过我们婚礼的时间了，先跟我回去，好吗？你心里只有莫莎莎，我不过是一个棋子，一个替身。你怎么知道莎莎？沈慕寒，我不爱你了，我们离婚吧。诗诗，你是不是听到什么误会了？我倒是要问问你和莫晶晶，我是如何在不知情、不在场、毫无能力的情况下杀了莫莎莎。我自然有证据，带夫人回去。放开我，沈慕寒，我要离婚。婚礼上见。上辈子的这个时候，以为自己终于嫁给了心中的白马王子。慕寒，我要走。在幸福中，却忽略了自己并非公主。你该，根本不配做我的妻子。少爷。